大家好，我是亚当，是一位 freelancer， 也是台日合拍电影《亡命之徒》的花絮剪接师。以前拍摄完之后，都会需要一段时间把硬碟里面的资料整理到伺服器上，而且在剪接的时候会有大量的资料传输，会很担心硬碟的稳定性，也很怕资料的损坏，而且又需要透过转接才能连到伺服器上，耗费了大量的时间和精神。这次刚好《亡命之徒》电影和 QNAP 以及 Seagate 有一个合作的机会，我们使用了 QNAP Thunderbolt NAS 以及 Seagate XO7A 级和 Iron Wolf 硬碟的解决方案，带给我们十分便利和安全上的使用，让我们对于资料的安全性很放心，也不需要再另外花时间做备份。更重要的是 Thunderbolt 的快速传输让我们省下了很多时间，也让我可以更专注的在影像的编辑上。Thunderbolt device has been connected.